在美国加州的教会内发生枪杀案，造成1个人死亡，5人受伤。台湾的长老教会和台湾教授协会今日做会召开记者会，谴责暴力，也呼吁政府就要检查来自中国的统派团体补助，也要禁止因入境。美国检察官已经表示，这枪杀案的凶手周文伟会用谋杀等罪名来解起诉。若准这起诉罪名成立，法院上当会当判处死刑。大家额头向15伫咧美国南加州监管台湾基督教会勇敢用肉体当枪支牺牲性命的陈达志医师表达上深的敬意。台湾基督长老教会总会议长总干事甲台湾教授协会代表等人伫咧台北济南教会开记者会，谴责暴力。今仔日爱指责的，毋是个人，是咧讲这个暴力，这个行为。赢过暴力。爱看天仰望，台湾人伫外国，因为伊要受到大使馆的保护，所以常常受到这中国人的欺负。其实美国的主流社会已经高度在重视的啦，因为它引发的效应不只是在政治，而且包括在各个层面、社区族群所有的层面当中都已经影响到了大教会也提出5大诉求，呼吁外交部禁止中国统一促进党的成员入境，全面清查统派团体补助，阻止境外势力，也爱减办暴力行为。行政院、立法院应该加速立法，对外国代理人危害台湾的民主自由，应该加以防范，赶快把条文拟好，来加速维护我们台湾的安全。这件枪击案，美国向政治动机、仇恨攻击来调查。当局检察官也表示，枪击案的凶手周文伟会以谋杀等罪起诉，真若罪名成立，法院上当会当判死刑。记者阿敏珍、曾派文台北报道。